这是一场国粹艺术的盛宴，这是一次演唱者和演奏者的心灵契合，一段段传统唱腔让热爱在舞台升华，一首首诗词新歌让旋律在指尖流泻，写意就要写出诗意了，非常好，地道。一鸣惊人栏目重磅推出季播节目《非凡组合》。经过第一阶段的比拼，共有20组选手进入决赛。决赛选手除了本宫表演外，还增加了唱诗词环节。大众评审综合每组选手整体表现进行投票，最终决出十强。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一鸣惊人栏目组精心打造的季播节目非凡组合，我是主持人赵宝乐，朋友们好。首先呢，给大家介绍今天来到我们现场的四位重量级的点评嘉宾，他们分别是国家京剧院的京胡名家李祖明老师，天津京剧院的花脸名家邓木维老师，国家京剧院的花旦名家管波，中国戏剧学院的研究生导师王九成。接下来我们就有请第一组非凡组合。HAAAAAA
好，谢谢。琴师呢是崔兰亭啊，这个张海霞刚才做了精彩的演唱。这个崔兰亭老兄，我们认识好多年，拉京胡你知道多少年了吗？56年，啊，真是老琴师了。今天感觉到配合的怎么样？我感觉的可以吧。张海霞感觉呢？发挥的怎么样？发挥的欠点儿，我自己。为什么？看那么多名家老师在上面，有点紧张。是吧？对。这里都没有唱老旦的呀。祖明老师，你们俩配合多长时间了？我们俩配合1年。才1年啊？啊，对。人家拉了56年，以前都没给你拉是吧？没有过。都给别人拉去了。对。啊，这新进合作，听听我们李祖明老师的吧。不错。基本上还是合在一块儿了。嗯。那个，这位琴师，崔兰亭，对对，嗯，一听这，老票友了，呀，对，这不一样，出那味儿啊，就那老味儿，不错，老爷什么都挺好，就是你今后注意点啊，那个过门的节奏你得再上去一点，现在你这个，那演员他是这样，他头一句慢了一点，对吧？后头一句就得往前走，现在你略微在他后头一点。这一点以后要注意的，剩下都挺好。谢谢李祖明老师。没老旦，这花旦说吧。哎，管波认为他们俩配合的怎么样啊？从今天的表现来看，我觉得你们在生活当中你们合作更加默契，然后呢，你的声音状态也比今天更松弛。那么今天在这个舞台上展示，我觉得肯定要受一些情绪的影响，肯定是紧张。那么另外一个，从一个歌唱者来讲呢，我觉得你的气息可能还是有一点问题。我觉得如果你下来以后找一个名家老师指点气息的运用会更好一些。王景成老师，我在大学在戏曲学院是研究美学的。我们中国人认为啊，这个美不美啊，它跟西方不太一样，在哪儿？西方是准不准，咱们中国呢是有没有味道啊。所以听戏呢也是听味道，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呢，我觉着这二位选手是有味道的。好，谢谢王老师。那么下面那个环节当中呢，他们要根据大屏幕出的题目来选一道题，我们看一看您选哪道题。您选几号？1号。一号题，我们来看，是李白的一首诗，叫《望庐山瀑布》，需要你们二位配合下去准备一下，然后呢，用这个京剧演唱的方式给大家来呈现，好吧？好，请您下去准备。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王九成老师给我们解读一下李白的这首诗。我们中国的这种诗化教育呢，从《诗经》到后来的唐诗，是吧？唐诗呢，是我们中国诗歌的高峰。在唐诗里边就要提到李白、杜甫。李白是浪漫主义诗歌的代表，他是盛唐诗坛的代表人物。杜甫评价他呀，是叫笔落惊风雨，诗成泣鬼神。李白的诗美在诗词，美在诗思。他的诗呢，杜甫说呢，他弄日揽月，啊，李白的诗卓而不群，不群在哪儿呢？就是穷极宇宙，弄日揽月，他居然能够把这瀑布和银河联系到一起，真是，啊，浩渺的这种浪漫的这种啊奇绝的想象。谢谢王老师精彩的解读。我们中华民族的古诗词那是个宝库啊，是我们中华文化当中的精髓。我们接下来呢就有请刚才的那一对非凡组合上台来，用京剧的方式来演唱李白的这首诗《望庐山瀑布》，有请。
用的是流水版。哎，这个几个字编排的怎么样？唱的怎么样？哎，这个我们的大众评委反正都说好了。这样的话，听听我们的专家怎么说。来，王老师，用老旦这种激昂的唱法，应该说是比较契合的。基本上反映了这个诗的那个意境，那个要求。好，谢谢王老师。祖平老师，哎，不错。您感觉？西鼻流水。嗯。老旦的很好，就是前头那个造点气氛，那过门啊，这他太一般了。不过人家也不容易，下去才两分钟又编出来了，真是不错。那个最后那个银阁落九天呐，你那个落完了九天应该连着，你别落九，再拉天。断句上。对了，越剧得讲究。对对对，银阁。哎，对吧？哦，九天，这就好听，嘿，是吧？大家就是大家，嗯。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尤其在这个栏目当中，我们添加了这样的一个诗词的一个创造，我觉得对他们来说确实是非常有难度的，非常专业的。他能在这样短的时间内呢，创造这样的一个新的这样的一个诗词的京剧版的《望庐山瀑布》，我觉得我还是觉得比刚才打龙袍他的声音音色发挥的还要漂亮，我觉得非常好。好，谢谢广播。接下来呢，我们把任务就交给现场的100位大众评委，拿起手中的打分器，看一看我们这对非凡组合能获得多少分。打分开始。这对非凡组合能够获得多少分呢？好，80分。掌声祝贺，祝贺祝贺。接下来我们有请下一对非凡组合上场。
跟他合作怎么样啊？合作多长时间了？我们私底下合作的是时间比较长，这段戏的话合作比较少啊，感觉今天合作的默契吗？还成吧，还成。鲁威感觉呢？我觉得还行啊，因为我们认识也有十几年了，就那会儿我还在上大学的时候啊，我们通过这个高校的京剧研讨会认识的，因为喜欢京剧嘛，所以。他也是这个，可能路途上坐几个小时、十几个小时的火车，从江西上游，然后来北京，啊，所以我也是挺感谢曾哥的啊。<笑>掌声送给二位，听听广播的点评吧。觉得鲁威呢，从扮相、身段，真的是无可挑剔的，扮相非常漂亮，舞台上也是中规中矩的表演，手眼身法步也是很专业的。 那么在演唱方面呢，这种程派的优艳婉转的感觉，我觉得他也都表达出来了。我觉得今天整体在现场发挥，我觉得还是很成功的。谢谢。邓木为老师，鲁威，我对他印象很深刻。第一个，他的扮相很靓丽，嗯，唱作舞都很好，很专业，很好。祝贺您！谢谢邓老师。谢谢。祖明老师，总的来说还是不错的，真的。 你以后注意点，这个前头那二六啊，那个开完以后，嘟噜嘟啦嘟噜那拉嘟啦，就别太长了。它有节奏的，这二六，啊，你们听明白了吧？明白了，就这么一点，注意点。好，节奏一定要弄好。谢谢谢谢老师。好，谢谢感谢感谢。有请二位回转身来选一道题，我们看一看，你们选的是几号题呢？ 十五号，十五号，十五号。好，来，你看看选到的是哪首古诗词？好，白居易的《长恨歌》。有请二位下去做准备，把这个白居易的《长恨歌》这四句，用京剧的方式给唱出来。好，好，接下来呢，我们有请王九成老师给我们解读一下白居易的《长恨歌》。整个在这个诗里边，这个恨字啊，就贯穿始终，啊。 因为一开始就让这首诗就注定了这个恨就出现，就是一个悲剧的一个结局。就这三句来说，时间和地点是虚的，但事儿是实的，情是实的。所以本来这就从这个角度来说，可能就使《长恨歌》成为了中国叙事诗和抒情诗的经典。 好，谢谢，谢谢王九成老师的点评。接下来呢，有请刚才那对非凡组合上台来，用京剧曲调演唱白居易的《长恨歌》。 用程派唱这段啊，确实还是有难度的啊，因为别挑这个，整个是悲剧的，但是这段应该是欢快的，但是呢，程派有一个特点，它是处理那个小的地方、细微地儿呢，又是它的长项，所以还算把这个比较欢快的表现出来了。祖明老师，您认为这段用流水板合适吗？ 也成，可以，你就第三句那儿，成你有加点小腔不就显得就欢快了，对不对？你现在等于三四句都连一块儿了。我感觉难得的就是他运用了这个手眼身法步，就把这段可以说唱活了。好，广播。
我觉得鲁薇今天唱这个《长恨歌》，我内心觉得，如果你用26的版式，可能在程派当中你演唱的，可能把这个诗意表达会更好。你可能考虑到是不是跟我《红佛传》刚才有些雷同。其实我觉得用26来表达，真的把程派的唱腔，包括这诗意都表达出来。就像邓老师说的，你很聪明，然后把你这手眼身法步在地院做连理枝，表达的这个人物的情感是非常贴切的，是非常好的，也能让我们感受到这种爱也深深、恨也深深的爱情故事。我觉得很好，整体很好。好，谢谢四位评委的点评。接下来呢，我们有请观众朋友拿起表决器，看一看这一对非凡组合获得多少分。开始。曾俊华、鲁薇获得多少分呢？84分，掌声祝贺。好，谢谢。接下来我们请上下一个非凡组合。
谢谢方导，给大家介绍介绍啊，这个这一组非凡组合的确非凡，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方丽萍老师啊是我的老师，我们又是老乡，他的父亲是表演艺术家方荣祥老师，那位呢叫齐东林。您跟方老师合作多长时间？我和方丽萍那个我们呢是战友。战友？四十年以前的战友。您是跟那个方老师合作好多年了呢？应该是这样。是哈。但是中间呢断过去，都工作了嘛。啊。他忙他的，我忙我的。这次报名，是您报的名？是这样，是我说他，我说您来一定得来，他说什么呢？我不愿意，他不愿意来。我说不行，一定得来。不但要来，战友不愿意来，是因为怕自己的水平不够。你太客气了，不但要来，而且要经常来哈啊！大家欢迎吧。好，听听李祖明老师点评。过去他们俩一块合作过啊，可能隔了年头够多的。因为这一次节目才又在一块儿，好像没怎么对的，不是太时间太长，我刚到票社的时间很短，是个新兵。哦，您客气，唱的不错，拉的也不错，合作的差点。为什么？一听就什么好像那个没怎么，这叫两张皮是吧？也没到两张皮的程度，那是一张半，就是还是不是太严。不是太严啊，因为咱们这一行呢，就是你得不太严实，对，你得知道它气口在哪儿啊，对不对？尤其那个胡子脱签那时候，哎，对，得给上劲儿，对。邓慕维老师，我这不是外人了，我是方荣祥老师的徒弟。对呀，这是我师妹。没错，但是我挺惊讶的，我不知道他还有这么。我做电视这么多年吧，我不知道方丽萍老师唱老旦，唱什么？我真不知道。退休以后才。哦，真不知道。你看这，而且唱的还非常的好。啊，广播。这段唱的也确实是非常有难度的哈，用大嗓。那么我也感觉到您确实是出身于名门，那么在行腔当中，您的气息的使用当中都是非常讲究的，尤其非常符合。在那个此时此刻的那个李奶奶的心情，我觉得是非常成功的。好，谢谢我们点评嘉宾的点评。接下来呢，请二位抽一道题，来，回身看大屏幕。你选几号？29。29，那29号是个什么题目呢？24节气歌，这个要用京剧来唱，难度可非常大了，请二位做一下准备。接下来呢，我们有请王九成老师给我们解读一下这个24节气歌。严格上说呀，它不是真正的那种诗歌，是它是民间的这种、啊、介于诗和顺口溜之间吧。对，所以这对选手呢，我觉得特别好，也是一种缘分。本来唱的就是现代戏，现代戏呢有特别接地气的这么一个。好，我们再次请上齐东林和方丽萍。春雨惊春清谷天，下满芒夏暑相连，秋至暮秋寒霜降，冬雪雪小冬寒，这小大寒真给力！哎，听听我们王九成老师点评，感觉编配的怎么样？我觉得还是可以啊。选手根据他这四季的变化唱出来的内在那感觉，这也是不错的。好，谢谢李祖明老师，您感觉套这曲子行吗？差点。您认为要套一个什么版式比较合适呢？这个为什么现在这反正也是就这么点时间就给弄出来了，
上下句有点问题，尤其你最后唠那个是想来一个嘎调，唠馊了，向大喊，你得再下来，这才叫完。啊那啊啊啊！后头什么呀？这就差点劲了。专家就是专家嘛。专家，谢谢啊。来，邓慕云老师，这个我想的跟他们想的差不多。好，因为我感觉这个诗呢，不像那个说意境多抒情多干嘛的，就是顺口溜一样，所以就用流水版比较合适。就是刚才我也同意李祖明老师说的，最后那小大寒那有点稍微有点什么，就应该就搁那儿了，就跟他说小大寒，这倒合适，应该烙住，就哎啊，干脆利索，干崩脆。管波，刚才李老师说了小大寒可能在我们创作作曲当中需要更多的专业的来完成，那么我但是您在演唱的时候小大寒的这一耍腔呢，然后马上就有一种意境啊，雪花纷飞冬天来的感觉了。大姐是一个很性情中人，能感觉到虽然短短的舞台上的呈现，每一次出场每一次展示她都带着勇往直前的，马上要把最好的状态表达出来。刚才开场的时候也是有点抢，但是我觉得这段难度非常好，非常大啊，不影响您的发挥，我觉得还整体还是很好的，真的，祝贺，好，谢谢，谢谢四位点评嘉宾。接下来把权力交给我们今天的100位大众评委，你们拿起手中的投票器来投票。方丽萍和齐东林两位的非凡组合获得了多少张票呢？89票，掌声祝贺，祝贺两位，谢谢。接下来我们请上下一个非凡组合。
好，欢迎您，欢迎您，欢迎您。哎呀，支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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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平常是在天津生活，地铁司机，是吧？开地铁，开地铁。天津的票友不得了，技术含量非常高。刚才那个红三段当中的其中一段唱怎么样？哎，太精彩了啊！我想问问王先生，您二位是怎么组合到一块的？我原来有个搭档，他有事不能来，然后我就找了天津一位搭档，结果临时他也来不了，也来不了。哎呀，所以我跟支帅他推荐支帅，我也很高兴。嗯，我跟支帅大概就认识了两天，就是报道的11点认识，下午就派对枪了。这属于速成是吧？哎，我们有请李祖明老师做点评。这段难在哪儿啊？一个跟一个演员跟演员唱都不一样，这自然是啊，他那个有比较快的，有中速的，知道吧？今儿你看你，他就在你前头，你在后头追着呢，当然合的也少，俩心情没在一块儿，知道吧？他可能平常他在天津那儿唱啊，是那胡劲儿鼓都是比较快的，是是是，对不对？对对对，紧拉慢唱的，对对对。你们俩这个音色什么都挺合槽的，哎，这是挺好的，嗯，不像是临时合作的啊，嗯，好，我就好，谢谢杜明老师，天津老乡邓老师，坐坐。这段的这个技术性很强，这个因为那个特别快啊，谁不能等谁，对，完全凭着默契，所以唱到这水平真不简单。谢谢谢谢天津老乡啊。广播认为他们俩配合的怎么样啊？我觉得真的是一老一少，非凡组合，潇洒自如，情人合一，我觉得非常精彩的，他俩配合的非常好。谢谢。接下来呢，有请两位老师回转身来选一道题，要几号？那我们就26号吧。26号，行吧？看看是哪位大家的古诗词需要你们来演唱。啊，杜牧的《清明》，好。有请二位呢精心准备，一会儿呢用京剧的方式来演唱这首词。接下来呢，我们有请王九成老师给大家解读一下这首诗。这是杜牧任池州刺史的时候啊，路过金陵杏花村喝酒，哎，有感而发，正好是清明时节嘛，他写的这么一首叙事诗。这里边呢没有一个难字儿，没有一个典故，但是呢特别的自然，啊，上口，也符合我们就是那种叙事的结构，起承转合，第一句就是起，第二个呢成，第三句开始转问了，最后一个一收合，哎，特别的舒服，由低到高，啊，且。景中有情，情中有景，情景交融。谢谢王九成老师的解读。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请上刚才的那对非凡组合。听一听王九成老师的点评。选手唱的确实是非常到位啊，这个真是不错，然后里边的那个轻重缓急啊，那个处理的相当的讲究啊，不错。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好，谢谢祖明老师。不错，好，嬉皮摇板，哎，好。穆维老师，对，我也想到这嬉皮摇板了，这真，而且这个嬉皮摇板呢，而且特别潇洒，
如果要用花脸的方式唱，也是戏皮，我想的也是戏皮摇摆。唱唱。一个龙哥，一个龙，青云世界，雨纷纷，一个龙。路上行人欲断魂，动的个灯，请问酒家何处有？好，好，你个那个问号唱出来了，默剧，哎，梧桐梧桐钥匙，我只心花村。哎，这收的有是吧？差不多跟老曾，通过我们这个节目啊，通过我们这个节目，我发现了以后这京剧名家拿过来唐诗宋词套上就唱。好，这个我们接下来有请现场的100位大众评委为这个组合来打分，看看他们获得多少分，请打分。王正明和智帅非凡组合获得多少分呢？91分！祝贺祝贺祝贺！太精彩了，太精彩了！好，感谢智帅，谢谢王正明老师，祝您身体健康，谢谢。接下来我们请上下一个非凡组合。不得安来。
不平气忧，心哪怒一对非凡组合，姚柴喜、徐树生，两位都来自天津哈。又唱花脸，又来自天津。您点评吧。我先问问您，您脸是谁给你勾的？谁勾脸？关老给勾的，青年团的关老。青年团的关老。关晨阳。嗯。勾的好。啊。我说要我特别，因为这个脸是最不好勾的。嗯。十字脸，尤其啊。这个廉颇呀，这种脸特别难勾，这眼窝这位置很难找。头一眼就看这脸谱了，我就，这脸谱勾得好。这个回龙的有两种，您要不选择就是烙板上，或者是烙，把板亮出来，这两种选择。刚才您两个都没选择，您选择了那个。没板了，人家古诗给你补上了，啊，这个得注意，这个不应该出的错误。好，来，祖明老师，哎，不错，他们俩，合作的挺好，尤其你这胡劲拉花脸有那个爆劲儿，保持住，不错啊，那个就是一个节奏，别突然间往前赶了，跟着节奏走就好了。心里得踏实点儿，不错，你拉的还挺好的啊，你们俩合作也不错，挺默契。哎，我这票友往这一站呢，得到这个专家老师一点评，回去长进一大块啊。听听广播呢，我觉得二位的非凡组合还是很严丝合缝的。我就有一点点小建议，就是在唱安然的这个花腔的时候，华彩部分是正是能表现我们唱功的这个技巧的时候吧。我就觉得您那个然在中途耍腔的时候呢，有啊音出现了，我希望您那个然就一直咬到最后，安归韵就更好了。一点小建议。好，谢谢老师，谢谢评委的点评。接下来我们回转身来看一看。接下来的这个加试题会选择什么样的题目？选几号？五号。五号，看看五号题。好，他们二位选择的是崔颢的诗《黄鹤楼》。好，有请两位准备。接下来呢，我们有请王九成老师为大家解读一下崔颢的诗《黄鹤楼》。这首诗啊，应该说是虚实结合，啊，前边虚，你像昔人已乘黄鹤去，仙人，啊，谁看见了？这都是虚的。但是后边此地空余黄鹤楼，这又是实的。这首诗还好在哪儿呢？就是它前边是放的特别开，后边又收的特别的严实。啊，前放后收，前边散调，啊，变格，后边呢那个整是规正，这一点是，如果他要一不规正，那就，他那艺术性又差了，所以他被评为了唐诗七律里边的第一。谢谢王九成老师的解读。接下来呢，我们请上刚才那两位非凡组合的选手上台来，用京剧的方式演唱崔颢的这首诗。哇！
悠悠。好，我们听一听王九成老师点评。不容易啊，这首诗其实不好唱，因为总共四句有三个黄鹤，啊，这就不方便。但是呢，特别好，就是我觉得他第二句的时候真把那个黄鹤楼给落实了，啊，而且最后的时候呢，唱出了有那种放开的那种意境。好，祖明老师，挺好，不错，可以，按原版唱了，不错，行。那西皮原版，西皮原版用的很好啊，而且我发现了他刚才这段的嗓子比刚才那段降药和嗓子倒开了，放开了。刚才可能可能再唱可能还好，他可能放松了。哎，这而且里头还用了嘎调，挺好。这西皮原版用的很好。好，广播。嗯，我觉得版式用的很好。排字排去，然后此地空啊吁，那高音用的也特别好啊，符合那个这个诗意，也唱到我们心里去了，也见得也看出来您平时的演唱的功力，对唱腔的理解。就是第三句黄鹤一去不复返，您唱的不回返，是因为唱错了一个字，好像是啊。是吗？但是我觉得不复返，你唱的是不回返，好像回可能是好咬，是吧？对，我想你可能有别的用意。那个复好像咬字儿是不太容易，但是古诗词好像还是得照着原版唱，啊。但我觉得他完成的整体的都非常的好，真的在新创作当中，我觉得唱出了诗意，唱出了我们的内心的情感。好，谢谢四位评委点评。接下来呢，我们有请现场的100位大众评委为刚才的非凡组合来打分。姚宅喜和徐树新获得多少分？89分，祝贺！哎呀，高分呢、啊？高分，高分，祝贺祝贺。